OK， 阿斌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。哇，还是要走一段路下去。哇，首先我看到的是一个水潭啊，然后是一个哇，我看有这多扯的瀑布嘛。哇，很美嘞，很美很美。很美很美，哇，垂直的嘞，哇，有点像登鸠 Waterfall 嘞。有没有后悔没有来？Oh my god！ 哇哦，哇哦，这个才是听到很大的瀑布声了。阿斌，哎呀，没有来啊，可惜啊。走，怪不得有人来这 camping 啊，甲骨鸡又有，瀑布又有，哇！哎呀呀！哇，这个是属于垂直的瀑布啊，不过比登鸠小一点啦。哇，这是。哇。